11月24号，挪威政府发布公告，他们即将和德国合作研发新一代的超音速导弹，以替代 NSM 导弹，并成为未来挪威海军的主力。这种新式导弹将为挪威海军带来何种变化？挪威政府又为何要在此时开发新式超音速导弹呢？今天大兵和兄弟们一起探讨一下这些问题。这次挪威研发的新导弹是挪威政府和挪威康斯伯格公司与德国联合开发的一款转为海军而生的超音速导弹。该导弹呢被命名为 Tirfing， 该词呢是来源于北欧神话中一把削铁如泥的宝剑。目前呢 Tirfing 导弹呢只有一张概念图，该导弹计划在2035年之前呢完成开发。而今年呢才2023年，挪威在10年之后才能生产 Tirfing， 可谓是真正的10年磨一剑。但大兵总感觉这个行为呢有些不太符合常理。为了让兄弟们理解大兵的疑惑，我们先来介绍一下挪威这个国家。挪威作为欧洲最西北的国家，西临大西洋，东与瑞典、芬兰和俄罗斯接壤，拥有着得天独厚的战略优势。由于其纬度较高，气候极为寒冷，陆地以蜿蜒的山脉为主，因此在2战之前呢，从未被其他国家入侵本土。相比于英法德，挪威的国防压力并没有那么大。然而就是这样一个偏安一隅的国家，却拥有着全北约最高的人均国防支出。挪威国防军包括文员在内只有16048人，但每年军费开支却足足有72亿美元。事实上，挪威和他的邻居不同，一直十分注重国防开支。早在2006年，北约防长呢就号召北约各国将国防支出增加到全国 GDP 的2%。无论是瑞典还是芬兰，其国防开支呢都远远没有达到这个要求，而挪威则是第一个达成该目标的北约国家。挪威政府一直对国防事业高度重视，拥有着较为先进的武器设计、研发、生产经验。其政府控股的 KDA 公司就曾设计过企鹅和 NSM 2种反舰导弹，其中企鹅呢还被美军看中，从1994年开始就一直在美军中服役。然而就是这样一家拥有着丰富导弹设计经验的企业，如今呢与德国合作，竟然要花费10年研制一款超音速导弹，这属实是有些匪夷所思了。由于军备升级，现在各个国家的导弹都倾向于高超音速化，即导弹的速度达到音速的5倍以上。无论是美国还是俄罗斯，都在数年前成功试射了高超音速导弹，甚至就连朝鲜都在2021年成功试射了超过10马赫的导弹。以目前的眼光来看，5马赫以下的超音速导弹可能很难在同类武器中获得优势了，更别说10年之后了。有的兄弟可能又有疑问了，你别管10年之后超音速反舰导弹落不落后，现在人家挪威确实是没有超音速反舰导弹呢，10年磨一剑有什么问题？挪威国防部的想法，大兵确实不知道，但从实用性和经济性来看，似乎购买别国的导弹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要知道，挪威作为北约成员，美国的盟友之一，世界上绝大多数军工企业都对其门户大开。纵观挪威国防军的现役装备，有美国生产的 F-35， 西班牙生产的南森级巡洋舰，英国的山猫直升机。可以看出，挪威并不排斥使用进口武器。在2018年，挪威为了替换 F-16， 直接购买了52架 F-35。同理，超音速反舰导弹，挪威一样也可以向盟友购买。比如美国的 AGM-185C， 不仅拥有着隐身能力，未来还能装在挪威之前购买的 F-35上实现空射，弥补挪威现役反舰导弹无法空射的空白。关于挪威为什么要研发这款反舰导弹，大兵认为有以下几点原因。首先是挪威有广阔的海域，军队呢也以海空军为主，对超音速反舰导弹的需求很大。而 AGM-185C 在2019年每个的售价为300万美元，如果是出口，也许价格还会上涨。这对于挪威来说呢，也许会形成一定的经济压力，因此挪威决定自行研发制造，以节省成本。其次呢，是目前在超音速反舰导弹领域，只有美俄和其他国家拥有较为成熟的技术，在超音速导弹的赛道上呢，仍有不小的空白。而挪威有自信凭借着丰富的设计经验，在10年后研发一款不落后于时代的超音速导弹。聊到这里我们不妨看看挪威以前设计的导弹，并以此来管中窥豹。
猜测未来 Tirfing 有可能拥有的特性。众所周知，企鹅呢是一种不会飞的鸟，很多人在第一次听到企鹅导弹的时候呢，也会对这种导弹的性能产生怀疑。大兵猜测，之所以起名为企鹅，可能和它宽大的尾翼有关系。在1960年左右，挪威国防部想要一种建立在挪威反潜武器系统 TERNE 上的武器。挪威国防研究机构与康斯伯格公司密切合作，开发出了这款企鹅导弹。当 FFI 开始规划企鹅导弹时候呢，没有人会预料到它会为挪威带来数十亿克朗的利润，成为挪威最畅销的武器。事实上呢，因为一次小事故，企鹅导弹的出口计划险些流产了。在1990年11月，在美国华盛顿的瓦洛普斯岛，挪威代表团正在这里为企鹅导弹进行一场测试。此时的美国海军需要一种可以挂载在直升机上的反舰导弹。如果企鹅导弹的表现出色，那么挪威就能获得来自美海军的100亿订单。因此呢，当时参与测试的人员都十分紧张。在这次测试中，企鹅导弹需要从直升机上发射，在巡航一定距离后突然转向再命中目标，以此在模拟该导弹规避舰船反导系统的能力。此时在陆地上的指挥中心呢，有一个叫桑迪的女人，她的任务呢是，如果发现导弹偏离预定航程，就按下前面的红色按钮，届时企鹅导弹就会解体，以免导弹不受控制产生意外灾害。很快呢，桑迪就发现不对劲了。从雷达图上看，企鹅的转弯比预定路线快了一点，这导致它的飞行路线与预定路线完全错开了。在指挥中心中的桑迪呢，完全不知道现在导弹的具体情况，于是他呼叫了跟踪导弹的战斗机飞行员，想问问导弹是否还在掌握之中，却依然没有得到回应。于是他遵照任务安排，按下了面前的红色按钮，让企鹅导弹在空中解体。此时的挪威团队都非常沮丧啊，他们都认为这次测试失败了，甚至他们都不知道企鹅导弹出现了什么问题，以至于在最关键的时刻掉链子。于是呢，他们返回公司驻地后，等待美国海军分析过实验结果后打道回府。但3天之后呢，一个意想不到的消息传来，经过美海军对数据的分析，企鹅导弹的轨道完全正常，问题出在目标上。由于目标船的海锚没有稳固，导致目标船产生了移动，企鹅导弹计算了提前量，才导致它偏离了预定路线。在随后的6次测试中，企鹅导弹均获得了成功。一位美军方官员表示，他们从未见过如此成功的导弹试射。虽然呢，企鹅导弹满足了美国海军的需求，而且表现优异，但依然有不少反对的声音。几位国会议员认为，美国这样一个军武大国去购买挪威的武器，无异于撒哈拉沙漠买沙子。直到挪威国防部介入此事，与美国的同行达成了协议，反对的声音才渐渐消失。在1990年10月，美国海军正式和挪威签订合同，正式开始装备企鹅导弹，并将其命名为 AGM-119。这好像是打开了一扇闸门。很快呢，希腊、澳大利亚、西班牙、土耳其、巴西和新西兰也纷纷效仿，向挪威订购了大量的 AGM-119。该导弹呢有多个版本，都可以采用激光制导和红外制导，这也是北约的首款红外制导导弹。在固体火箭发动机的推动下， AGM-119 的速度将达到高压音速，战斗部的重量达到130公斤，射程为55公里。作为北约的第一款巡航反舰导弹， AGM-119 的表现非常出色，以至于到现在该导弹仍未退役，依然是某些国家的反舰主力。但是作为一款服役时间超过40年的武器， AGM-119 的某些属性让它对于现代战争的适应性正在不断下降。比如该导弹没有采用隐身涂料，这会导致它会在较远的位置被敌军的舰艇雷达所发现，从而拥有充足的准备时间，让打击效率变得更低。于是在2007年，挪威的 KDA 公司又推出了一款 NSM 导弹。NSM 导弹相比于企鹅实现了全面性的技术升级。首先是在发动机部分，更换为了 TRI-40 涡轮发动机，带固体火箭发动机，这使得其飞行速度可以达到 0.9 马赫。其弹头呢也被更换为了钛合金穿甲爆炸弹。
即在破片爆炸部之前呢，还有一层钛合金的被帽。当导弹与军舰装甲相撞时，高硬度的钛合金外壳会侵彻金属装甲，让爆炸部进入舰体内部，在岩石引信的作用下，在船舱内部爆炸，从而造成更大的杀伤。因此呢，它无需和航空炸弹一样携带大量的炸药。NSM 的战斗部仅有120公斤，比企鹅还少了10斤，但是对于战舰的威胁却远胜于企鹅。同时，为了让 NSM 更好地适配北约盟友的武器，该导弹采用了多种制导方式，比如传统的 GPS 惯性制导、激光红外制导，以及常用在高超音速武器上的等高线制导。这些呢，让 NSM 在不同的战场环境下选择适合打击的方式。这里大兵给不了解的兄弟们解释一下何为等高线制导。我们都知道，惯性制导呢是提前知晓目标位置，随后利用导弹内部的 GPS 和陀螺仪为飞行中的导弹修正航线。等高线制导与此类似，但精度却远远大于惯性制导。原因呢就在于导弹内部内置了一张作战地区的等高线地图，在导弹飞行途中呢，利用机载高度雷达实时测量导弹所处的高度，并且与等高线地图做对比，就知晓了现在导弹所处的位置。这种方式呢，相比于 GPS， 其延迟和精准度都会大幅提升，但相对的制造工艺也更加复杂，从而导致造价的上涨。在2018年 ，NSM 击败了美国洛克希德马丁公司开发的 AGM-158C， 被选为美国海军超视距武器系统竞赛的获胜者。而美国海军呢，也在2019年底开始装备 NSM， 并且一次性签订了8.4亿美元的合同。美军内部呢，对 NSM 的代号为 RAM-184A。在俄乌战争爆发后，英国向乌克兰援助了4艘装有 NSM 的导弹艇。与乌克兰的海王星反舰导弹相比，其最大射程为185公里，小于海王星的300公里。但相对的 ，NSM 拥有更小的体型、更快的飞行速度，因此能在直升机以及陆海平台上发射，更为灵活地布置在战场各处，从而对敌方发动意想不到的打击。作为 NSM 的下一代，挪威 KDA 公司正在开发的Tirfing 导弹很可能会继续保留 NSM 的穿甲爆破部，但其发动机可能会更换为超高音速导弹中常用的冲压发动机，而其射程呢也将会达到300公里以上，以弥补 NSM 在射程上的短板。至于挪威为什么要在2035年之前研发出这款导弹，我们或许能从其国防部预算报告上看出某些端倪。在2024年挪威国防预算报告上呢，挪威国防部声称未来会继续增加预算，这将有助于挪威在国际动荡时期自保。我们必须在此时此地提高我们的防御能力，并为今后的进一步扩张奠定基础。2024年的主要优先事项是增加人员数量、增加库存、加强国土警卫队、提高接收盟军增援部队的能力，以及提高北方的态势感知能力。可以看出啊，挪威是有意向北扩张的。北极海底埋藏的巨量石油气，到目前为止尚未有人开发，这在未来势必会引发新一轮的争端。在巨大的利益影响下，挪威目前的盟友关系可能会遭到考验。挪威紧贴北极，想要在未来的北极争端中从大国嘴里面分一杯羹，就势必要增加自身的国防实力。接下来关于 Tirfing 导弹的开发进程，大兵也会持续关注，并为兄弟们带来最新的报告与分析。本期视频到此结束，我是大兵，我们下期再见。